近段时间，沉默了许久的杨紫终于露面了，亮相上海机场，引来了不少网友的围观。据悉，这一次杨紫是要参加两个直播节目，从北京飞往上海。从曝光的照片来看，杨紫身穿花格子长款宽松风衣，戴着帽子和白色口罩，包裹得很严实，相当的低调。从身形来看，这段时间杨紫并没有因为工作而忽略身材保管，还是那么纤细苗条。 状态相当的好，到了上海之后，一大帮粉丝早已等候多时，可能是许久没有见到粉丝了。杨紫表现得很兴奋，跟站在远处的粉丝不停的招手，不少粉丝看到杨紫亮相，也都很激动，甚至有的表示两眼泪汪汪，大有见到许久未见面的爱人的感觉。年后，很多明星不是忙着新剧上线宣发，就是开始燥热接拍新剧，都想争夺热点话题，像赵丽颖、赵露思、鞠婧祎。 李沁等当红小花都是无缝对接剧组的，但是杨紫在拍摄了《Huanrui》的仙侠剧《沉香如屑》后，就一直没有怎么露面，也没有宣布新剧，让粉丝很是担忧。话说，杨紫是90后中公认的演技派小花，也出过战《长沙欢乐颂》《两天机之白蛇传说》《香蜜沉沉烬如霜》《亲爱的》。 热爱的等爆款经典剧，应该是好剧接不停，为何会陷入这样尴尬的境地呢？借助好几部暑假爆款大作，杨紫一举超越迪丽热巴，成为90后第一小花。原以为要大展拳脚，却没想到合作的男星太坑，《余生请多指教》《青簪行》两部剧都没能上线，导致2020和2021年无剧可上，浪费了两年黄金时段。李沁、赵露思、迪丽热巴、谭松韵、鞠婧祎。 白鹿等90后女星崛起，霸占荧屏。而在这一个关键时刻，杨紫终止了与Huanrui6年的合约，选择单干。对于杨紫离开Huanrui的争议不小，粉丝觉得终于脱离苦海，可以选择自己喜欢的作品来拍了，要雄鹰展翅了。